910.8，掌声鼓励一下。你知不知道这样代表一个人减超过10公斤 ？OK， 给自己掌声鼓励一下，给自己掌声鼓励啊！非常好，感谢各位的响应哦。那我们的回收有81公斤，一般垃圾有820公斤，所以你要知道，不是在海边捡垃圾才是净滩，而是我们愿意在生活中一点一滴的减少垃圾。当你每一次少一个垃圾，你都在净滩。因为其实这些垃圾说就是为什么要净滩？反正垃圾这么多啊，今天捡不完。你看你们一个小时，但还是这么多垃圾。嗯，那为什么要净滩呢？那要不要吃饭？要啊，要。那明天会饿心，为什么要吃？人会死，为什么要活着？这不是看终点在哪里？好酸哦！这不是看终点在哪里的问题。哎，战力十足哎！其实我们的问题就由我们解决，是我们很看重的一件事情。要准备开始净滩喽，顶聊沙滩。哎，有人已经开始捡嘞。回收的只有四类：塑胶瓶、玻璃、金属灯泡。然后当我们把液体倒出来，瓶子压扁。如果有大型垃圾，也可以直接搬过来这个位置了。绝对不是要当一个不制造垃圾的人，而是在我们生活当中确实有很多是不必要的浪费。我觉得找出这确实不必要浪费是大家都可以做到的。光是我们不要把塑胶袋随便乱用，或是用完一次就丢掉这件事情，假设大家愿意做到，你知道我们就少多少垃圾了吗？净滩带来当下的干净，那怎么让它永远干净？还是要回归到我们更深一层的讨论，比如说我们的源头减量，或是我们在生活当中是不是有过度的浪费跟使用？因为其实只要用的多，海里就多。对，所以实际上还是由我们在陆地上所诞生的垃圾影响到亲爱的环境。910.8，掌声鼓励一下。你知不知道这样代表一个人减超过10公斤？OK， 给自己掌声鼓励一下，给自己掌声鼓励啊！非常好，感谢各位的响应哦。那我们的回收有81公斤，一般垃圾有820公斤，所以你要知道，不是在海边捡垃圾才是净滩，而是我们愿意在生活中一点一滴的减少垃圾。当你每一次少一个垃圾，你都在净滩，因为其实这些垃圾就是从我们生活中诞生的跑出来的。4月22号世界地球日，希望大家每一天都可以从生活中减量。你只要在生活中少一件，就是在净滩的概念。谢谢大家，那今天是我助教 ，Let's Fire。